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凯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修的一辆车。修了这么长时间的车，第一次按车主的要求这个样子修车，真的是修完这辆车，我自己看完就要吐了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辆华晨中华，他这辆车是刚买的二手车，然后今天要入户。今天入户的时候，就因为他这个保险杠有几道裂纹。然后人家车管所的人给他拒绝入户。今天他给我打电话说想让我帮他修一下，因为这个车主也是我们的老客户，而且特别的抠门，我也不想修他的车。然后就跟他说，我说你找一个黄牛，300块钱应该能给你直接办好，不用去修车。然后他过了一会儿又给我打电话说黄牛也办不了。其实我感觉这样的小毛病在那个黄牛手里面根本不算事。然后他跟我说办不了，我觉得应该是他找的黄牛不够黄。他这个保险杠烂的地方跟那个叶子板一共是2个面，跟他要了是300块钱，但是这个车主觉得非常的多，他说别的地方说100块钱就能修好。这就是我不想给他修车的原因。这个客户在我这里修车，他总是来我这里先问一下价格，问完价格然后跟我讲价，然后讲价讲到我不给他少的时候，就是问到底价的时候，他就去别的修理厂，然后在我这个底价的基础上再跟别人讲价。我估摸着他这个也是去别人修理厂，人家不给他修，故意给他报了一个很低的价格，说100块钱就能修好。他说这2个地方让我100块钱给他修一下。他说的是只要是给他钣一下金，然后喷一下油漆，能让他过户的时候过上去就行。刚才出现了一个小失误，那么咱们就按车主的要求，给他焊接一下保险杠，然后钣一下金，直接给他喷上一些油漆，然后100块钱给他盖一下。其实他给我出多少钱都可以，出多少钱就给他修出来多少钱的效果。他给300块钱有300块钱的效果，给100块钱有100块钱的效果。因为它这个地方的凹痕也是比较的严重，按正常来说，这一个面就需要150块钱。因为这个客户也在我这里修了有1年的时间，我也不想再给他修他的车了。每一次给他修车，总是在我这里一直跟我讲价格，修车前跟我讲半个小时价格，然后给钱的时候再少给10-20块钱。这次我就打算给他修完车，让他以后再也不往我这里来了。按他的要求，绑完结以后直接拿漆给他喷上去。按正常来说，他这里需要稍微刮上一些腻子，还有这个地方也是直接给他喷油漆。不知道等一会儿车主来了，看到是这样的效果，心里面会怎么想？好了，朋友们，这辆车就已经修好了，大家看一下效果。不知道等一会儿车主来了会不会骂我？这边的话也已经修好了，大家看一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。有喜欢小凯视频的，大家帮我点一下关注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